前老是早上那个咳嗽6、7声的，现在这天都没有听到了。基本上的话，早上可能咳嗽1、2次吧，其他时间。这个小朋友吃了3剂中药，现在基本上已经不怎么咳了，就早上起来偶尔咳个1、2声。出诊的时候反反复复咳嗽2个多月了，家长孩子吃了药，打了针，做了雾化，还是断断续续咳嗽。晚上跟白天还咳？后就会咳1、2次吧。偶尔咳1、2声是吧？没听到。早上咳嗽就是脾胃的问题了，晚上不咳，说明邪气已经排完了。接下来我给小朋友调理脾胃，用膏方恢复小孩子的脾胃功能，小孩子咳嗽才能断根，而且他之后就不会反反复复发作。小孩咳嗽，家长不要着急，如果打了针做了雾化，还是反反复复咳嗽，没有明显效果的话，就说明方不对症，家长一定要及时调整方案治疗。这种咳嗽一般是寒邪所引起来的，体内有寒气没有排出来，吃药、做雾化、打针都是没用的，因为这些都属于寒凉性质，会容易把邪气压进去。你可能打完针好了1、2个礼拜，小孩子又会反反复复咳嗽。所以中医抓住病机，用温药把寒邪排出来，然后调理脾胃，小孩子咳嗽自然而然就能止住。